常满意，甚至有点喜欢你们了。小猫们希望下个月的今天还能继续。继续？想都别想。那个什么猫猫咒什么时候才能解除？不对，还漏了一只。刚才没说完，还有我这只被你遗漏的猫，知不知道猫薄荷都快把你腌入味了。累一天了，让我充充电。这是专属饲养官的哄睡服务，记得5星好评。